你有没有发现啊？比特币总是涨涨跌跌，有人靠它一夜暴富，也有人瞬间归零。于是有人发明了稳定币，说可以让我们既享受加密货币的便利，又不用承担巨大的波动风险。可是什么是稳定币？为什么它敢叫稳定？它真的稳定吗？今天啊，我们就一次讲透。在理解稳定币之前，先问自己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们需要货币？回到最简单的故事，从前在一个岛上，你做鞋子，我种苹果，别人捕鱼。如果想换货，大家发现鱼不可能永远新鲜，我想要你的鱼，你不一定想要我的苹果。于是为了方便，大家就找了一种大家都愿意接受的东西来交易，这就是货币的雏形。从贝壳到黄金到纸币，每次货币的演变都是为了让交易更方便，让价值更稳定。为什么今天我们用人民币、美元而不是贝壳？因为这些纸币的背后有国家信用背书。政府说，我发行这些纸，你可以用它们买任何东西，别人也必须接受。这就是法定货币的信用来源。但是我们也看到，法币并不是绝对的稳定，因为通胀会让它们贬值。只是相较于比特币的剧烈波动，法币依然相对稳定。2009年，比特币出现，被称为数字黄金，因为总量恒定、去中心化，不能被随便印钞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它的价格波动极大，昨天8万美元一枚，今天6万美元，明天又可能冲到11万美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号称供给固定，它需求波动剧烈，它缺乏锚定价值的机制。这些因素导致比特币不适合日常交易使用，而只能作为投机品或者有争议的长期储值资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有没有可能做出一个像比特币一样可以随时转账、全球流通，又像美元一样价格稳定的数字货币呢？这就是稳定币出现的原因。稳定币 （stablecoin） 顾名思义就是稳定的加密货币。稳定币最核心的一句话就是锚定美元1:1兑换。什么意思？你给发行方1美元，他们就给你一枚稳定币，比如 USDT 或者 USDC，你随时呢可以用这枚稳定币换回1美元。这背后呢有3种模式：一、法币储备型，最常见，就是发行方在银行存储等量的美元，或者是购买美债了，比如说 Tether 发行的 USDT、Circle 发行的 USDC。第二种，加密资产抵押型，用以太坊等加密资产呢超额抵押来发行，比如说代币。第三种，算法稳定币，靠算法自动调节发行量来维持稳定，比如说 UST，但是已经崩盘了。目前呢，市场主流还是以法币储备型为主，因为它最简单、最容易获得信任。为什么稳定币能保持稳定？因为它背后有真实的资产，美元或者美债在做支撑，因为它供需关系直接锚定1美元，因为用户信任它能随时换回美元，因为即使加密市场暴跌，稳定币的价格呢依然会维持在1美元左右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稳定币稳定的前提是发行方真的有足够的美元或者是美债储备，而且资金安全透明。历史上曾经出现过 UST 崩盘的事件，因为它号称算法机制失败了。Tether 发行的 USDT 频繁遭遇信任危机的质疑，因为它的储备透明度不足。所以稳定币并不是绝对的没有风险，它的稳定性依赖于储备是否真实足额，监管是否安全透明，是否被监管部门允许。你可能会问了，我又不炒币，我为什么要关心稳定币啊？因为稳定币正在成为全球加密资产交易的结算货币，稳定币正在被用于跨境支付和转账，稳定币可能成为美元全球霸权的新工具，稳定币未来可能影响到你的资产配置和财富安全。今天呢，你明白了什么是稳定币，为什么它叫稳定，以及它稳定背后依赖什么。在下一期呢，我会继续讲稳定币和美元到底是什么关系，它是美元的替代品还是美元的延续？稳定币的普及对美元和全球货币体系意味着什么？如果你不想错过，记得关注我、点赞、收藏。在评论区欢迎留言，我会在下一期视频中选取你的问题来讲解。我是素，帮助你用最简单的方式看懂复杂的金融世界。稳定币系列，我们下期见。